各位合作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到贝华安教育学院。那 Watch God 的锦囊妙计第十九计，要教大家怎样小技巧呢？有人问到说，最近他们找 pass 太多条了，那耗的时间非常多，有时候又找不到，有没有办法可以解决？所以今天就教大家如何用 Take 快筛功能来解决这个问题。那首先呢，我们看到我们的 WatchGuard System Manager 这个画面，你看的 pass 非常的多，那你要找到特定的 pass， 真的要耗一些时间，有时候找到眼花缭乱，很麻烦。所以右上方的那个 Take 快筛功能就能够帮到你很大的忙。好，那我们首先要来设定，我们进到 View， 然后 Policy Take， 然后 Manager 里面我们来进行分类的名字。大家一定要注意哦，这个分类名字自己要能够认得清楚。所以我建议大家一开始的时候用这些基本的，比如说 Trust to External 啦，这种内对外基本的名字很容易认别，比较不容易搞混。那我们设定完后，就是把这个 Take 加到我们的 Pass 上面。那我们设定 Pass 的时候，有两种方式。第一种是单一的，我们这种比较谨慎，我们一个一个可以加入 Take。比如说画面的 Number 25， 那我们它是 Trust to External。那我们就直接把这个 trust to external 分类加进来就可。那另外一种是你非常有自信，你非常觉得自己的环境非常熟悉，就可以用这种群组化，全部选起来之后可以加进来。那一定要小心，不要加错了，不然之后用 take 的时候你会搞不清楚它到底是分在哪一类。好，那我们都把 pass 加入 take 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使用我们快筛功能。大家可以看到说，这里快筛点选下去的时候，我想要看到哪个分类，或是有哪些分类我想看到，都可以点选。那我们选择之后呢，比如说我们如画面，我们想要看到 Trust to External 这些类别的话，直接点选分类，看到画面中 Policy Manager 里面全部都是只会出现 Trust to External， 那这样子整体来讲就能减轻你找 Policy 的负担。那今天的小技巧就教大家到这边。那 Take 有很多自由度的地方都可以来询问我，那也欢迎大家来到贝暖安教育学院来点个赞，脸书按个赞，然后订阅，谢谢大家。